台中检警侦办一桩科技公司涉嫌甲人诈骗的案件，因伫咧网络顶头设 P2B 模式的理财网站，讲投资金额会当有7%到12%的利润，吸引要到1万人去认这柬埔寨等境外借款。这个金额若加起来有73亿遐济。检方认定讲涉嫌违反银行法，对旭升科技公司姓陈的负责人等15人提起公诉。检警到台中旭升科技公司查到真侪证物，除了有19支珍贵的名表，也有300多万现金。估算现场查扣的犯罪锁定都有1.4亿。检警调查，这间公司姓陈负责人伫网络上 P2B 模式的理财网站，各用按月给付约定报酬，到期一个人成本，年报酬率高达7到11%做宣传。交无特定民众投资资金，因过柬埔寨、马来西亚等境外借款，为2014 7月到即马，吸引将近1万人来投资，骗的钱有73亿。所经营之公司非属银行，而涉嫌向不特定多数人收纳款项、吸取资金，并给付与本金显不相当之红利、利息、股利或其他报酬。检方表示，这种叫做 P2B 的个人对企业贷款模式，全透过网络平台媒合，暗过属于非合法的金融机构，认定涉嫌违反银行法，对姓陈负责人等15人提起公诉。警方表示，因为借款拢伫国外，查证真实性是真困难，而且不管是 P2P 或者是 P2B， 透过安内交易平台认购借款风险真大。一旦境外的债权公司引爆了之后，那这些投资人将会求助无门的。那这些债权平台，它就会变成说，这不关我的事情。旭升科技公司透过书面声明，强调无违法，也无投资人受害。毋过检方认定安内平台造成国内资金流到无受监管的境外借款公司，对金融秩序造成危害，也是违反收受存款的犯罪行为，所以提起公诉。记者综合报道。